诗歌舞，诗歌舞，两千多年前的古印度，那个民智未开的时代，在卡比罗维国诞生一位救护世间的角色，伊就是太子悉达多。悉达多悟道成佛后，开始以深深微妙的神法来度化众生，在灵鹫山初转法轮，以经王妙法莲华经开启佛的智慧大门，引导众生航行浩瀚法海中。佛陀说法度众49年，在涅槃圆寂前不忘叮咛弟子，佛灭度之后要以戒为师，严持奉行如来教法。佛陀前世曾经历过100亿次的轮回，幻化成有情无情众生，因应众生因缘，随分随时随处演说佛法。佛陀教化众生无数，足以堪称为世间的生命导师。正法永住，如来法身不灭。欢迎收看《释迦佛外传》。透过不幸者的故事，佛陀希望能够让大众理解，所谓的名字只是一个名相，即便是不雅，但只要我们的内心无染，一样能够为自己创造光明的未来。接下来的本身因缘是佛陀在祇园精舍为一位厌弃出家的比丘所说。身为凡夫众生的我们，虽然有幸听闻佛法、学佛修行，但总难免因为种种逆境现前而退失菩提心。所以修行是很长远的事，包括释迦牟尼佛也是经过三大阿僧祇劫才成就佛道。正所谓勇猛心一发，长远心难持。不论在家出家修行的过程，一旦感到疲惫，就容易起烦恼。所以佛陀教导我们善调身心，修行要不急不缓，才能隔除烦恼，进而超凡入圣。相传有一个良家子弟，伊以纯情无杂念的心皈依了佛门，开始潜心修道，进而修戒，成为比丘。有一日，伊在舍卫城行脚吐跋，看到一位面貌管秀、身材真好、穿着一身细致的华丽衣服，行起路来腰抓生珠、仪态撩人的妇女。这名比丘已经倾心，当下起了淫念，向同行的阿舍利及比丘因说：“这跋高兴好人，我想要还俗啊！”阿舍利听闻后，看甲怣气说：“好端端的，你想要还俗，究竟是发生什么事？”比丘说：“顿时感觉人生无趣味。”每日过的生活拢是千篇一律，看到的人拢是头壳光秃秃的罗汉，实在真无趣味。阿舍利对比丘说：“行脚吐跋，爱专注在当下。你目睭四处乱飘，心不在焉，才会让邪念入侵。我看，你卖阁吐跋了，我直接带你去见世尊。”阿舍利带着比丘去拜见佛陀，其他的比丘因继续行脚吐跋。因两人来到静舍，佛陀拄好为香舍行出来，准备要到禅房去。佛陀见到比丘一面无啥着的模样，就对因说：“恁两人随我到禅房吧。”佛陀问说：“看你一副厌弃的模样，就想要还俗对吧？”
鼻丘硬了一个，便问说：“世尊，你怎样会知影？”佛陀说：“人的目睭是袂骗人的，我已经看穿了你的心思，你拄则起了阴念，对吧？”鼻丘全身拢起鸡毛皮，面上流着冷汗，心想：原来这就是世尊的他心通，我拄则的心思完全被世尊看透了。鼻丘嘴唇准喘着叽叽咕咕地说：“是啦，世尊。”佛陀说：“鼻丘啊，沉浸在五欲之中，快乐是短暂的，马上就要回归到现实。在我还未接受你凡俗的要求时，你现在的身份是出家人。出家人有该遵守的戒律，你应该知影才对，是吧？”比丘回答说：“要遵守五戒，未使有邪淫。”佛陀说：“无错，虽然你无付出实际的行动，但是起心动念充满着邪淫的思想，这就足以侵蚀你的本性。你这一路行回来，有反省家己吗？淫念有消退了吗？”比丘疑惑地说：“这……”佛陀说：“我将该讲的话讲完，如果你也执意要反省，我会答应的。”在五浊恶世中，要维持清净无染的心确实相当困难。从佛法的角度来看，淫欲是障碍道业成就的因素之一，也是我们流转生死的根本。所谓爱不重不生娑婆，有一些些还有一些些。修行学佛就是要找到源头，正念心就是根本。如果放纵自己的心，便只能轮回不已，能够置心一处则无事不办。所以沙门当观情欲胜于淤泥，执心念道可免苦矣。修行是为了追求真理，得到真正的解脱。情欲会障蔽我们的清净自信，甚至让我们退失菩提心。假使不懂得反照自心，始终沉溺在情欲中，不止这一生受苦，将来还要受报。因此在欲爱色爱中攀援，又怎么可能上求佛道下化众生呢？西方法界推出释迦佛法端，讲授释迦佛对太子教五德，法官正德无上正德正觉，到最后成佛的一生。精彩的节目需要大家做伙来扶持，让释迦佛法端的节目透过西方法界感动人心，请扶持节目制作经费。划拨的号码：42274784，号名：西方法界基金会。比丘说：“世尊，我的淫念已经消退了。”但是佛陀说：“欲念会使人产生冲动，当身心拢获得满足的时候，这个欲念就会一直停留在意识内。在不久之后，这个欲念又会再度启动，驱使你再一次付诸于行动。这个因果会不断在脑海内循环，并且力量会慢慢壮大，来促使家己不断去执行这个欲念，来满足家己，避免在五欲中使得良人感到快乐。快乐一旦消失之后，人会变得相当丧志，会想在一处去追逐快乐。当对快乐要求得愈多，相对失望也就愈大，就好像为天堂直接摔落到地狱一般。比丘开始反省家己，当家己第一眼看到那位妇女的时候，
确实被伊的美貌所吸引，当下有了冲动，想要一亲芳德。但是又碍于家己的身份是一名 BQ， 恨不得马上还俗，便可以立刻追求伊。注意 BQ 的脚为何无付诸行动呢？原因是有另外一个良知及时的打了刹车。阿夏里当下让 BQ 发泄了情绪，使 BQ 的心境得以转换，便移转了伊的注意力，并且带伊离开现场，回到精舍去。在这一段步行中，缓解 BQ 冲动的情绪，来降低心中的欲火。不得看了看 BQ 面上的反应，亲像已经明白各种的道理。伊是接着说，欲望是参有毒药的果实，加第一嘴觉得香甜可口，加第二嘴觉得韵味十足，加第三嘴会让你飘飘欲仙，加第四嘴时毒素开始侵蚀你的内脏，但哥把吃完的时候，毒素已经布满全身，你的生命危在旦夕，即将面临死亡。BQ 听到佛陀讲到这搭，激动的哭了起来，并跪落来在佛陀面前忏悔。佛陀对 BQ 说：“我该讲的话拢已经讲完了。”你还想要还俗吗？ BQ 说，我已经找到当时的初发心，我会随着世尊好好的修行，较准我戒，未心有妄念，再升起任何的欲念。一旁的阿舍利说，那真是太好了。佛陀说，人的前世记忆会来到这一世中，原因是前世的因无得到结果，便会寄望在来世能够得到果报。所以，在前生有许许多多的人，毋知影欲望的果实有毒，因此有不少人被其所害。《大智度论》中说：“诸欲求实苦，得之多不畏，失时怀热恼，一切无乐时。”当我们的所求越多，往往失去的也越多，最终迷失自己。所以欲望并不能带来快乐，无论是追求的时候、得到的时候或失去的时候，都是苦恼。情爱本是生死轮回之根，想要脱离轮回之苦，当先断除情爱的枷锁。然而财色于人，人之不舍，比如刀刃有蜜，不足一餐之美，小而视之，则有割舍之患。即便出家修行，修善积福，乃至升天享乐，只要不修禅定智慧，不思苦本，一旦起了爱着，便是妄想纷飞。情是心理变化，欲是希望，众生都有情事，有情就是众生的境界。出家修行，如果不用功办道，反而在欲爱、色爱的烦恼中打转，就会退失菩提心。《楞严经》中说：“菩萨见欲如避火坑，欲爱心重会使人意识散乱，丧失智慧。能够明白情欲的过患，就能转世成智。”以前，当梵武王在婆罗奈城治国时，有一支专门运送货物的商队，其负责人拥有500架车辆，时常在邻近国家的单国与西国之间往返。到了边境地区，有一片森林是两国间的缓冲区，在森林中唯有一条中线，作为两国之间的界线，因此为东国到西国，必须穿越过这片森林，
每当相对的车队要通过森林之前，主人拢会密提民兵一番，苦口婆心地叮咛说：森林中有某一挂树木会果实有毒，尤其是生甲足水鲜艳的果实，伊的毒性是最强的，请大家爱格外注意，避免中毒。也有买只之前，必须先问过我，这样才能确保大家的安全。当车队走到森林的尽头，大家拢觉得十分脆大，附近又找不到水源，眼前就有几丛高树，树枝顶垂挂着累累的果实，看起来是香甜可口。其中有人说：“大家看，这搭有红毛罗果的。”另外有人质疑说：“等一下，先问过主人较佳。”大家议论纷纷说：“这是红毛罗果啊，唔免问啦，嘴有够大，赶紧加一嘴吧。”回去加说：“外表看起来真像是红毛罗果，但是我斟酌一看，伊唔是红毛罗果啊。”恁随便就搬落来食，安尼无啥好吧？回去一说，我看伊个长相明明就是红毛罗果，怎样会唔是呢？回去拼质疑说，我印象中的红毛罗果，规粒果实生得比较较圆，一粒生得比较较尖，应该唔是哦。回去一说，就算唔是，也是近亲。同品种的，拢是会当食的。几乎每一个人拢挽了一粒，才品尝着。唯独火气家摕了一粒伫手上，拄好相对主人行了过来，看到火气家手上的果实，便说：“这粒果实有毒，千万袂使食。”火气家支支吾吾地说：“可是大家拢食了啊！”有听到的人纷纷将食入去腹肚内的物件吐出来，相对主人赶紧提出药品予大家服用。其中第一个食入腹肚内的火鸡翼已经毒气攻心，因此丧失了性命。最后，对方平安将货物送达目的地，当时的群众就是如今的佛弟子。对商主是佛陀，不知将来斋众似诸欲者，烦恼易熟时，如实有如果。诸欲享受时，当下或许是快乐的，一旦其结果便会害人。如《一教经》中说：“多欲之人，多求利故，苦恼亦多；少欲之人，无求无欲，则无此患。”接下来的本身因缘是佛陀在祇园精舍为一个敏于洞察利益的少年所说。敏锐是一种特质，也是能够培养的一种品格。有些人与生俱来就具备高敏的性格，经过训练之后，往往能展现令人惊艳的观察力，能知进退，处事圆融，才能成为真正有敏感度的智者。观察并不只限于目睭所看到的事物，也包含了听觉、触觉等其他感官。较正确的讲法是用心感受。当外在环境变化影响到人，而人民心思上的改变，又让事产生了连锁反应，而基本的观察力。就在伊发现即挂细微上的转变，并可即时提出正确的应对方法。在少尉社内有一位富有的长者，伊有一个聪慧的囝儿，年纪只有七岁，发现伊洞察利益。某一日，伊行到父亲面前，向父亲提出了有关利益相关的问题。父亲支支吾吾的答不出来，父亲心内在想，
这是非常难以回答的问题。在如此广大的世界上，唯独佛陀才能解答这个难题。于是长者背着囝儿，叫伊手上摕着花环，并且带着几名家丁，塞着车辆，车上载满了焚香、稻香等香料，浩浩荡荡来到机场精舍，要拜见佛陀。白囝及家丁一行人来到精舍，白囝两人虔诚地跪拜佛陀。张家主恭敬地向佛陀献花之后，退到一旁。张家对佛陀说：“世尊啊，我的囝儿生来聪颖伶俐，善于洞察利益，曾经提出相关的问题来问我，我实在答不出来，所以来拜见世尊，并请世尊为我的囝儿解答。”佛陀说：“居士啊，我在前生已经向你的公主回答过了，但是经过了多次的轮回，所以记不起来。无关系，贫僧小可甲伊点一下，便能够唤起伊的记忆。”佛陀说：“以前当梵乌王在婆罗奈帝国时，有一位长者，伊有着一名七岁的囡仔。”生来资质相当聪慧，并有敏锐的观察力。有一日，伊向父亲询问有关利益的问题，伊的父亲回答说：“世上第一利益是无病、得者、贤者以及学问，加上依法行事，以下利益积德。”这六项便是成就利益的法门。当家里听完父亲的开导后，便茅塞顿开，依照这六个法门去布施行善，最后得到殊胜的果报。佛陀讲完故事后，下了一个结论说：那一个七岁的囡仔便是基素的公主，你那位父亲便就是我。离别之前，张家主恭敬地向佛陀行三跪拜礼。张家也许下承诺，发心立愿，今后会倾力扶持僧团，一生做佛陀的大护法。佛陀说的六个法门，其实就是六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智慧。经典中一再开示，人生得度之道有六个法门，菩萨广行六度，是为了对治自心坚令、恶业、毁心、懈怠、乱心、愚痴等烦恼。欲修六度，当净六根。六波罗蜜就像船筏，能运载众生达于彼岸。六波罗蜜是戒定慧三学所设，以福慧圆满来庄严佛果，度越涅槃的彼岸。感谢您的收看《释迦佛外传》，我们下次再会。
来还多众生，努力天天诸菩萨，两天八宝来护持，一生无量的愿力，愿度众生开心。